如果帅能当饭吃，我想毁容。啊，没得错，我就是昆明第一帅的帅哥，江湖人称帅师，你们也可以叫我宝哥。装帅发动机变速箱，当然也包括大学的娘娘。帅没得用啊！这款新款的通用 CVT 变速箱装在这个迈锐宝上边，不要说疯狗模式啊，就是你起步的时候油门稍微加重一小点，这个变速箱里面就会发出哒哒哒哒的异响。你们先吃几个过期的伟哥准备好啊！我甩开给你们看看。我操，这什么概念啊？这看，我操，什么意思？哇哦，高潮在这里！喂，高潮来了，压箱口都打烂了。哦，那你脚在咋跟跳开？起码得超过10万公里。车螺丝。我现在。
那个感觉这么难问题，嘎？接不了了。锤就给它拨开，我这壳也废了，后盖也怕废了。那个嘴啊，不到10万公里的车，哈哈，油泵头磨废，是不是做磨废？后壳磨废，压箱壳磨废，想修都不给我机会啊！事实证明了嘛，帅没得任何鸟用，跟我一样，更耐不住你们的疯狗模式。温柔点，老表。